嗨，月月，晚上好，身体怎么样了呀？怎么这个点？这个点还好吧？这个点7点多，我觉得还可以。我也是突发奇想，今天想播一会儿。嗨，晚上好，嗨 ，hello， 还没到家，韩姐。今天咱们说，又是只涂了个口红，咱们就来了。我发现我就是。除了公演或者是上班之外，我平时不太化妆直播。嗨，小狗，晚上好，我的小狗，你很好看，真的，可能是开美颜了吧？嗯，对，我有时候不是很喜欢化妆，原先小时候的时候，大学的时候喜欢化妆，现在就不啦，现在就是咱们追寻自然美。猜猜我现在在哪里？今天挨了3针。护士小姐姐后来怎么说？明天还要去吗？还有，对，明天还要去哦。那就是给你开药什么了吗？你要不要吃药什么的？而且好像我那阵跟你说的那个龙角散也可以买来吃。龙角散的话，就是它有粉状的，有那个硬糖状的，好像粉状的效果能更好一点。吃过啦，吃过就可以。那记得早点睡觉哦。大家这个点是在干什么呢？不会是我直播直的太早了吧？太早了，好吧，那我就没事。自己要考虑一下，还在开车。那大概多长时间到家呀？啊，开车还能发弹幕，这么牛！现在就嗓子疼，没有别的症状。哦，那还行，那还行，那可能是因为二阳的话，他症状不是特别严重，可以那个就是多吃点梨呀、啊、这种水果就好喽。其实我想知道现在谁在直播，看一眼，虽然我不连。哦，只有 CKG 的陈韵佳，没听说过，从学车就玩手机，真的哦，这么牛，我不行，我还不会开车呢。还没有驾照，你这第一次阳哦，第一次阳，那挺出乎意料的。我觉得我第一次阳倒是还有点严重的，我已经算是，就是阳中的天选了，因为当时我只是失去味觉什么的，我没有浑身不舒服什么的，跟我同居的那些朋友他们都就是直接倒下了。然后他说，然后我说你为什么不喝水不吃饭？他说他根本起不来，就根本翻身起不来。他说他就不吃东西了。晚上好，晚上好，哈哈，晚上好。没有想到我突然直播吧，今天没有通知。昨天39度，硬不去医院看病，扛了一天退烧了，太牛了。我39度的话，我觉得特别，我不说39度，我那阵好像烧到了38.2度吧，我就有点受不了了。39度太高烧了，扛一天太狠了。开播8分钟，怎么就聊到倒下了？就聊到阳啊、你阳的是什么声音都没有？哦，你是那个传说中天选吗？嗨，晚上好。哎，怎么？不用管我，我在发癫。好，我以为一会儿我们要出去。你可以去哪里？我以为咱们要去 dancing。也可以，可以去逛逛，可以去 dancing， 只要你想，你现在也可以去，你现在也可以在这儿。OK， 你今天不开空调睡觉，睡醒就好了。哦、oh, ，没开空调，那不热吗？不闷的话吗？你阳的时候还有网课考试，我阳的时候，哎，我们当时最严重的时候，期末考试我们都延迟到第2年了。就是因为阳的时候我们系都是唱歌嘛，大家都唱不了歌了，然后说全体就是移到第2年，所以说我当时还没出道之前还飞回去考了一次试。痛吗？对啊，你们猜猜我在哪里？
拆拆我。发烧出了汗就好了。嗯，确实闷汗，我妈妈也是这么说的。你在粉丝的心里，我像有一只手能动的霍金，怎么就剩一只手，然后这只手那个负责打游戏什么的呗，聊天。因为只是发烧没有阳，今天知道阳了，怎么知道是去医院他测了吗？怎么办？哎，有猜对了没有？我是在梁晶晶和赵慧他们这里。想干嘛？不知道。因为我们房间里头小桃在睡觉，他太牛了。他自从我们回来就开始睡，哎，没至于。回来之后过了一会儿开始睡，一直睡到现在，我都怀疑他今天又不用睡觉了，没回学校。嗨，苏洛，嗨，是不是想我了？在房间看见你说想我。想你的烟。对，哎，我考核唱的这首歌你们知道吗？不是考核。我怎么可能知道呢？面试。那我怎么可能知道的呢？不关心。放点什么东西看。嘎嘎想我，没错，那就对的。晚上好，鱿鱼圈。晚上好，鱿鱼圈。鱿鱼圈，你最近在挺多人的那里头，我都看到你了。什么？被我抓住了吧？未来一起冲！晚上好，晚上好。噔噔噔噔！哎，我加个特效。我知道他有个潜水镜，放个潜水。哎，我刚刚看了一个电影。灭绝丧尸屠城，我打开了之后开始，怎么说？简介还可以，你知道吗？可以吗？一会儿看吗？正准备看，一会儿看吗？正准备邀请你看，但是我看到下面有人说，不要信一楼的评论，看完了之后是个好片子，但会浪费你两个小时。啊，不行，那咱们试一下嘛。可以，要不你先看前五分钟，你要觉得好，咱们你就等我一起看。行，可以。你最深情专一，嗯，确实，苏洛，我确实没有在其他地方发现你。如果你好了，你让工具箱喊可以啊，可以啊，你让那个，哎，我那次给他起了百宝箱来着。晚上好哟 ，QQ， 晚上好，晚上好，晚上好。一起看恐怖片吗？对，丧尸片，就是我们俩昨天一开始先看了个恐怖片，叫那个《厉鬼僵硬》，那个是真的吓人，还好看。但是呢，后来我俩就是看完之后意犹未尽，之后我俩去看恐怖片了，我们俩看了那个叫《28周惊变》。经典二十八周，然后那个的话就是浪费了我们的将近两个小时，一个半小时，对，反正不好看，就是 no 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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no。 你在哪里看见你了？你自己心里有数啊，咱们就不说啊，我的直播间不说其他人，没有眼熟你的，还不知道能不能好，现在有点严重了。是不是因为是？哎，我也是，我就是一要睡觉我就开始咳嗽什么的。我不是真咳嗽，我是好像是呛了自己的口水了。家人们，来了来了，冬瓜来了，在谁房间？猜一猜吧 ，QQ， 你猜猜我在谁那里？我是这个房间的第四人。那费女士现在在你旁边吗？当然不在啦，我在别人的房间。她在睡觉。他也不可能到别人房间那里睡觉，这都能猜出来，可以有点东西。你俩在一起看吗？他声音好明显的，我声音明显吗？你觉得我声音明不明显？今天没有背景音乐了，因为我那个手机刚才给我弄没电了。吃了吗？给充啊！我放我自己房间充了，刚才拿回去了。嗯。笑什么？你偷笑？这边有人偷笑，家人们。干嘛？哎，你这样你知道吗？你很痞。笑死！谢谢冬瓜送的玫瑰花，谢谢你。我一步化妆就感觉自己小了两岁。今天吃了萨莉亚，但是那个墨鱼汁那个不是很好吃。后来我做了一个黑暗料理给陶慧吃的，就是一个鸡块裹上土豆泥，再卷上加了番茄酱的墨鱼意面。然后陶慧说只有土豆泥的味道，应该不算是黑暗料理吧。你还在等他翻牌哦？都不给我发，你给小桃发。
嗯，确实是梁晶晶，哈哈，聪明聪明，这是什么碳水炸弹？就是哦，确实是啊，但意面的话好像不是特别胖，吃都吃了。嗯，对，反正吃都吃了，家人们，直接把它忘记。嗯，啊，老奶奶，嗯，什么呀？就是当时坐我旁边的一个老奶奶，然后吃着那个焗饭，还是焗饭而已，对，焗饭。嗯，也很可爱。你们互相黑暗料理，不可能，我跟你讲，不可能互餐。嗨，这也不早了，晚上好呀，开心过每一天。我看一眼，他在别的直播间引起了你的注意。哦，我也说见到你了呀，昨天没波波想我了。昨天我干什么来着？昨天。哎，我也忘了昨天。哎，昨天我和三零还有陶慧，我们三个玩了真心话大冒险，所以说我的房间名字才改了。我房间名字一直不是网恋玩心嘛，然后现在改成了那个叫什么？我秃了也变强了，是因为我真心话大冒险，我大冒险了，我输了一局，所以是谁的？当然是 CKG 的那边的。昨天你做作业了 ？Yes Yes。今天彻底把学校那边事情搞完了。哦，谢谢我小狗给我送了一光海，谢谢你。但是我今天没有带那个手机。你要点什么歌吗？前提是我会的。比如说点我们公演曲目。那 iPad 的地方。哎，本来就是不想搞这个业务。你很热情吗，家人们？可以，今天可以有那个业务了。因为梁晶晶把他的平板寄给我了，那没有了，好死啊！看有没有人点，哎呀，掉了，东西掉了。嗨，小白，你为什么放只眼睛？一拳超人头。对呀、啊，你们说为啥改名吗？因为就是当时我那个真心话大冒险嘛，我大冒险去了。他们本来说要改成微信名，但他们说改微信名没有意思，就改成了房间名。再提示你一下，不提示了。心碎小子哒哒哒，为什么来哒哒哒 ？biu biu biu 吗？嗨，晚上好，躺久下还想再躺一下。我第一次见到你哦，可以叫你什么？可以叫你小唐吗？小唐，小唐。不，干什么？你俩害怕吗？怎么了？怎么了？让我看看，家人们，让我看看。哇，干嘛？你俩好奇怪。不。为什么不行？我就要。哎，不行，你也想看，但是不能给你们看了，因为我是一个坏人，我要自己偷偷看。恐怖吗？丧尸吗？吓死我了！一会儿等我看，别提醒我啊！有没有弹幕高能君？没有，哦、没有高能君。不好看。嗯。我觉得不好看。哦，那就算了，那就不看那个。嗨，桃子哥，晚上好。嗨。哎，其实应该我今天那什么，我后来不是去搞那个电脑了嘛，然后我就想看电脑游戏，那个 Flash 里头有个什么大菠萝，然后它是关于丧尸的游戏，我现在那我就玩一下吧，我就点开，我注册了一下，它就是说那个起名字，我就点了个容戴迪，哎，我忘了什么了，反正就是。容爹迪啊、哦，反正是这样的，结果他不让我注册，后来我屈服了，我随便摇了个名字进去，就发现一点也不好玩，骗人，家人们还是要玩那种，还是玩明日之后什么的吧，好像目前也就明日之后玩的比较多，真的是我改个名字不让我改，谁调过28度疯了吗？28度调的，你调回来，你小只，我小只怎么了？我怎么了？你那会别喊。要下载吗？不用下载，好像就下那个 Flash 就可以了。下 Flash， 然后里头有一堆小游戏，就跟 7K7K 一样。明日之后也不好玩了，确实。我第一次玩明日之后是我的高二的时候，我高二记得很清楚，上音乐课，上我的专业课之前，还在那块玩明日之后呢。结果是上钢琴课，还在那块想那个旋律。晚上好，阿姐，晚上好。好像在说4399，对，确实是类似于4399。7K7K 4399那种的，而且它里头还有那个斗地主什么的。我本来想玩植物大战僵尸的，但它好像又要下载什么的，我就没有下载。你还猜你们到底？我跟你讲，真的看到你了。当时是小桃看见你了，然后召唤我过去看的。
刚知道直播了，对，我也是临时起意，就是我说今天晚上想直播，然后梁晶和赵慧说那你就直啊，我说然后我就在他们房间直播了。谢谢小白送的激励荧光棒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我的小白，我看到了，我选我脸上这个颜色。姐姐你好像小学生，就是我不化妆就像小学生啊。算了，我换个特效吧，换个特效就能显得成熟一点。家人们，换成西瓜吧，跟我一起吃西瓜。谢谢小韩送的10个圈圈奶茶，谢谢小韩。虽然说我被惊吓到，等会儿我把特效取消掉，我再给你比心。让我来拉我一下。谢谢小韩送的10个圈圈的奶茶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虽然说不是秋天，但是这个夏天因为你，我变得凉爽。咱们说秋天，夏天的奶茶应该是加冰块的吧？有没有身体有没有好一点？不用下载，信息课的时候老玩。你能不能把这个给我啊？你能不能发到超话里头？我也想要这个游戏网址。不是你的行为也像吗？我的行为像小学生？哪里有？都坐下，都坐下，我可是老师。成熟西瓜，在干嘛？隔壁在看恐怖片。然后我说让他们先看5分钟，如果觉得可怕好看的话，就等我下播了一起去看。翻拍给小朋友，好好好，小韩 ，I will waiting for you。咱们说英语有这个底子，但是我原先英语确实可以，我是刻意这么说的，家人们，我当然不是就是说的不好听喽。你再找一下就发，等等你。好的好的，那我你就是你发吧，然后我会经常去看，我看见之后我就下来。小孩声音，对呀，你猜是为什么有小孩的声音？你猜猜，我第一次见到你啊 ，Kiki。可以叫你 Kiki 吗 ？Kiki， 他们说有小孩的声音。对，生孩子了。哇哦，生孩子，哇哦，哇哦，他爹是谁？他妈是谁？早上好，早上好，你们天天就是故意糊弄我的时间对吧？啊，小狐狸，好久不见，好久不见。我听说那个小羊还有个那个花花的那个小羊，哎，小狐狸。听着好刺激，晚上不敢看这些，没事我敢看。就是你知道吗，我自己一个人也不敢，我是得有赵慧在旁边才行，就是我们两个一起被吓的。听说，对呀，听说。你猜我听谁说，你们俩要不要互相爆破一下？什么得有赵慧，嗯，为什么这么说呢？汉汉，这就是梦遗吗？没错，我跟你讲，我不可能被吓到。之前看个铃音都怕的不行，铃音是什么？那是什么？好吧，幻听了一下。哦哦，没有，没事没事。那个，就着重听我讲吧，因为他们在看看电影什么的，不认同，因为你会害怕。为什么？为什么不认同？你会害怕，为什么就不认同？所以你更喜欢带花那个吗？没有啊，因为我不知道那个带花那个长什么样。但是我很喜欢现在这个，因为它的那个小脚是个爱心的形状。铃音的片头曲很好听，你们都看过吗？哎，咱们要不要给我看铃音呢？铃音，王字旁加个铃，令，哦，陈尚林的铃，音乐的音，我不知道，但是听说，哦，是番剧，哦 ，B 站的番剧，那是恐怖片吗？因为你没看汉汉的名字吗？汉汉的名字后面还有个括号，这个代表的什么？咱们心里有点数啊，有点数。动漫 B 站可以看，强推。小黑来过了吗？他来过了，但他只露了一双眼睛，就是露了一个眼睛，然后跑掉了，不知道现在去哪里了。别了吧，太长的话，大家一起看会有点无聊。哦，会太长吗？我那个，如果我和不是恐怖片，98年的感觉很超前，这样吗？那它是什么？那是什么那个剧啊？属于什么呢？科幻吗？谢谢阿九送的 N 岁荧光棒，谢谢你，谢谢你。恐怖片适合快节奏，大家一起看。
哦，我和赵辉，我俩那天不是看了子颂吗？后来发现后面这几期都不是很好看，就是觉得那个《丧尸地带》还有那个恐怖那个好看。嗯，好，阿姐去吧去吧，快收拾快收拾。你是不是也刚下班没多久？五点半，七点八点了，也确实哦。快快去吃饭哦，何以墨。嗨，晚上好，晚上好。你这个何以墨让我想到那个何以笙箫默。哎，是那个啊，对，何以笙箫默。Yes， 晚上好，第一次见到你哦。感觉是关于信息网络技术，每个人理解不一样哦。那好像不是恐怖片。嗯，代替熊猫过来看看哦。小熊猫现在是不是还在忙呀？片头曲很吸引你哦。这个后缀你被三菱尬了一整晚，怎么回事？我跟你讲，三菱他也是认同的，他必须认同我。他最近忙的要数哦，怪不得让你来帮忙看一看，他居然知道我在直播哎。刚在外面买东西，床还没铺，什么都没弄。是新租的房子吗？还是什么？为什么还要重新铺床呀？天呐，会累吧？今天早点铺完之后在那睡觉，记得吃饭哦。不会这个点没吃饭吧？我一定猜到你肯定没吃饭，阿九你肯定没吃饭，我已经猜到。三菱为什么会挂尬呀？三菱一定是羡慕嫉妒，因为他不懂，因为三菱他不懂。那就早些休息。好的好的，刚进的宿舍你吃了？真假的？好吧好吧，哦，宿舍，然后重新再铺一下床，明白了明白了。哦，对，我还打算洗我的被单。吃的牛腩饭，我想吃那个番茄牛腩了，就是，嗯，像那种盖浇饭一样，你们知道吗？番茄牛腩，甜，我和谁甜？我可和甜的人可太多了，家人们。这周。偶然星期五，对呀，这周偶然星期五，16号，吃一口糖吧。哇，居然还剩两个，你们吃不吃？我也不想吃，那我放这里了。没事，一会儿我们看东西时候吃。那他会不会来呀？看东西的时候吃两个，他活不过这两分钟。可以 ，OK， 现在就吃掉。那你们会不会来看？16号的偶然，会。16号羡慕去的人了，嗯，阿九你每次都说羡慕了，羡慕了，我也羡慕了。我什么时候？哎，我真的我想分身，我想一半身体在台上，一半身体在台下，就是一半在超，一个在超威，一个在站台，一个在台上。当恐怖片照进现实。你这个表情，我跟你讲，我现在直接给你放直播里，你立刻震惊，他们一定想赵总会从来没有表情这么丰富过。哎呀，再找人收，哦，为什么要找人收吗？难道已经售罄了吗？这么快吗？你真不一定去哦。哦，没事，那到时候再说嘛，反正还有好几天，今天才12号。不过是不是还没出票？这个我不知道，一直没太关注这个。咱们说这种事情应该是咱们公司，应该是哎咱们果巴的事情。你上职的时候被地推抓到啦？哦哦，哎呦，没事，我也会抓你。你比如说你去小唐那里就被我抓到，直接化成警察。给你们看这件衣服，我喜欢这种颜色的，很清凉，夏天适合穿这种。我原先夏天买过那种黑色和那个橙黄色的衣服，橙色吧，橙红色。然后黑色被我妈说成像蝙蝠一样，然后橙红色那件衣服，我妈说像我像一团火，她不让我穿。她其实说啊，这种颜色可以，这种颜色觉得很清凉。哦，谢谢我小狗给我送的夜蝶，谢谢你，谢谢你 ，love love kiss kiss。我哦，这是我的业务，家人们，我要给你们不要惊讶的啊，这是我的一个业务，这是我的业务，好羞耻，早知道自己一个人直播了。啊，就是我是最甜的女友的告白，就给你展示一下，你们把牙给我收一收，你放，
你干嘛？你干嘛看我？你看我。小狗小狗，周一好呀，今天有没有要多多来看看我哦？有想我的话，我就晚上翻牌给你讲，好不好？然后呢，就是今天在这边我有点害羞，然后你要是晚上睡觉的话，希望你能梦到我吧，可不可以呀？而且刚才还说要点歌，你想听什么样的歌？我正好借用一下梁晶晶的那个平板 iPad。咱们说声音夹起来了，你觉得我这么说话好听吗？我给你来一段那个天真，这就是我夹板啊，家人们不要被吓到，这就是少女的态度，被爱已蒙蔽了这条路，连做下去的勇气都被束缚，别哭，青春总是要经历痛苦。不行，家人们夹的不行了，夹的我音准都不带了，到此为止。没有，他们没有被我吓到，因为我有时候在他们房间也会发疯。上我的小狗怎么评价我今天甜不甜？哦，你没看出他，那这是尴尬了。阿九，你这个确实甜，有被我甜到就好。家人们说，就是有时候属于那种发疯。一进来炸裂呀，小白，你不是已经进来过一次了吗？你难道又走又进一次？发疯外号别人，真的别人都是内耗，我外号什么？我天天在他们房间发疯。昨天讲了一个那个扭呼噜式，但是梁晶笑点太高了，他没有 get 到我们的点，又开始笑了是吧？就是我给你模仿一下，就他那个当时赵辉在看一个抖音解说，然后他说臣妾是扭呼噜式，结果你知道吗？我就嘴欠，我在这来一个臣妾是扭呼噜式，然后又开始，然后就你知道吗？真的很好笑。但是呢，梁晶他就是觉得没有吧，笑点没有这么高，就是很低啊。然后梁晶他不懂我们在笑什么。但是你们觉得呢？我觉得还挺有意思的。今天我们还一直在讲，赵慧，你干什么？你再来一下，干什么？笑鼠了。哎呦，你能说点你帅特日记吗？可以啊，你说吧。UC 好，已发超话了。好的，谢谢你输入，我到时候我就是直接去玩。笑点在哪？就是那个怒音啊！你们 get 不到吗？你们笑点好高呀！那你们应该和梁晶一在一起，怎么办？能 get 到的跟我和赵慧在一起，快！现在站台了，能 get 到的扣一 ，get 不到的别扣。对啊，这都 get 不到。也不是说扣不到那个什么 get 不到的都是零。哎，对 ，get 不到的扣零 ，get 不到的扣一 ，get 到的扣一，很准很准。你平常上哪公演？我平时上那个偶像研究计划 C 组。哎，第一次见到你哦，罗迪。你是那个怎么突然想到这个名字？而且你哦，可以叫你小罗罗吗？好像不太对啊，小迪，你在补作业？你选择到不挂科，小白补作业，然后还看我直播，没事，我愿意，你也愿意吧？我知道，我们一定是心意相通的，还是听我直播吧。对啊，大家都是，为什么说大家都是卡弹偶像？干嘛呀？怎么回事？哪里卡弹了？是牛，是这个意思。然后呢，比如说我现在叫名，叫赵德惠，就是赵慧。你们谁懂吗？你们 get 不到吗？真是无语。你看大家都 get 到了，你看看阿九没 get 到，阿九没 get 到，你看好多人都 get 到了。十一怎么扣二啊？怎么回事？你非要当这个特呗？好，我知道你是特。好， OK， 到此结束。你也被前辈说成小母宁，你靠宁。那下次怪不得你是九，因为你看吗？九，然后他就是零，以后用这种方式跟我打招呼吧，握手会上。怎么回事？怎么叫我？那你怎么叫我？肉桶，这么叫吗？叫是网卡，只能退出，偶尔进来。好的好的，
那你就进来的时候你发个表情，然后呢你一直不发表情，我就知道那你网卡了。好，行，请把这个带去大 MC。 真的吗？他们说让我把这个带去大 MC。 那不必吧。啊，那我就这样，那我下次站赵慧旁边，然后说感谢前面赵慧的那个精彩的 MC。 现在有蓉蓉表示精彩的 MC 吗？要这样吗？就是欣欣向荣，荣子腾，大家别吧，这个是不是太奇怪了？一句话有这么多录音的话，大家是不是被吓到了？吓到不来咽口水。对啊，不行，加班不能搞笑、哦、到时候下来姐姐要给我们扣妈雷的，我们直接这场公演就白上了。别这样，不理解，这样都不敢去剧场了，那可不行。那假如说你们下次接我上班，我就大家好。哎，对，昨天赵慧说我这么讲的话像那个像日本大佐花姑娘，斯拉斯拉的。确实好，有那么一点啊，有那么一点。你进不去我粉丝群，为什么进不去啊？哦，是生日吗？都不知道我生日。快，大家把我的生日扣在公屏上。现在检查一下，用唱歌的方式自我介绍是吧？义务公演，这个好像你丢人，不要带你们，凭什么不带你们？那我现在一定要就是在下面就是说，我直接说那个喜欢我的人大家都知道吧？你们也应该都学会了。到时候我就拿着麦我这么说，哎，我知道了，你们不会 say no， 你们不会这么讲吧 ？say no。哎，真的吗？不会到别人都会 say no， 然后到我这儿 say no， 好奇怪。但是如果你们这么做的话，会不会把其他人吓到啊？你对呀、啊，你看冬瓜都知道，你是偶然 C 组任何，大家都打打的漂亮，真的吗？打打的漂亮，怎么突然猛男？我 C， 因为我们是偶然 C， 所以说是我 C， 对吗？我懂你输了，你一定是这么想的。欧某，不会你们真的打算这么做吧？你别让我笑场，我怕我到时候镜头给到我在这块笑喷了，很那个。昨天和三林我俩之前玩大冒险也是，我俩就是互相做搞怪表情，然后呢含着水看谁先喷，你知道吗？我们俩就说去厕所，不能在客厅，因为客厅那边不是有床啊什么的，万一弄到床今天晚上就不用睡觉了。有没有可能我 C 可能是你打快了？有没有种可能是我在替你圆话？咱们说现在给你们讲讲我们的 MC 课，我们的 MC 课就是如何快速的圆场，也不是不行，以后给我打 call 就用大佐语气，真的吗？那真的会吓到其他人，你要不直接戴个大佐帽子吧？哎，戴这种帽子会不会被哥哥赶出去？到时候安检的哥哥们就把你们赶出去。这周大 MC 的话题别接太早、哦、好的，这次一定记住了，因为我上次以为没有人给我喊，然后我就想没有人是吧，那我就赶紧说，因为我怕尴尬嘛，代役的时候这样搞，真假的？那咱们说先暂时不代役了，高情商，大佐帽子应该不给戴吧？你哎，我知道你怎么戴进去，你那个你把它偷偷放到包里，然后呢你到真正开始讲那个 MC 的时候你再带上去，你看公演的时候你的别带，你讲 MC 的时候你带。你的打打的漂亮哟西花姑娘。不是你们干嘛，你们现在开始给我让我讲日本了吧？不行，咱们不要这样，不要讲日本人也有很好听的，人家都是阿里嘎多古萨伊玛斯，人家都是那个阿达奇瓦可可拉阿拉克，人家都是这样。可是到霓虹特工。可以搞这个，你想就是新春时刻之前好像不给 solo call 吧，就没喊了。哦，是这样的吗？我不知道这个呀。天哪，这句话有没有老兄去的？是周吗？是不是打错字了？不巧，阿里嘎多美羊羊桑，沸羊羊您真讨厌，喜羊羊你真厉害，你要当大佐。行，你一意孤行，不要说出去的话，不要说认识我哦。容桑，故乡地樱花开了，为什么我直接就能带上语气啊？不当大佐怎么引起我的注意？
不会吧？到时候那个别人怎么都发现是其他人的粉丝，其他前辈的粉丝啊，人家都是那个，比如说通过那个荧光棒闪的颜色，然后一到我这块儿，都不用看荧光棒了，看大家谁头上戴个大左帽呗，是不是？是这意思不？祖上三代烟厂，我爸那只原先好像是地下党，咱们是根正苗红，好不好？不要搞我，不要搞我。现在想到那个没有你的四月，但是现在不是四月，哎呦，现在我们是六月，六月当空照，咱们刚过了那个六一儿童节。道荣子腾，米娜桑伊库索，哎，米娜桑伊库索什么意思？我真不懂。笑死你了，新月圆物是吧？可以啊，到时候真的一人搞个帽子，哎，还是别弄大总帽了，搞一个其他的。但是大总帽是绿色的，你们愿意戴吗？你们肯定不愿意戴，因为这个东西头顶绿色不是很好吧？你们想，你们不太想吧？我觉得也不太好吧。大左眼镜，大左有眼镜吗？他们不都是戴那个防毒面具吗？那更尴尬呀。不戴大总帽可以和我分享。今天上课老师突然找到史铁生，然后你说铁生不在了啊？怎么你那老师什么反应呀？大家一起来，大概这意思。那就大家一起来，如果你们要是哎咱们说可以接受的话，可以。老师哀嚎了一声让你闭嘴。我突然想到我的体育老师，我们都叫他闭嘴老师，因为他某一天那个因为大家太吵了，他就突然喊了一声闭嘴。然后另一个老师就是有我们班有男生去拿起了那个剑，一个就是跳舞的那个剑嘛，然后那个老师就叫宝剑老师，为什么？因为他说一句把宝剑放下。然后这个就是闭嘴老师和宝剑老师这两个老师，很想他们。虽然我只上了两次体育课啊，不是两次，两个学期体育课。这周有社牛一起考吗？没事，哈哈，你可以争取做那个社牛。我估计没有人陪你。瞬间被刀了，哎呦，来喽，难出，不晚。贴个大左胡子，胡子，这样子的，也不是不行。但是，没事。如果你们觉得这个让你们的颜值提升了，可以。因为我们在台上是不能搞什么发型什么的。哎，其实我还想问呢，青春时刻能不能换发型？到时候问问姐姐。终于下班 ，QQ， 刚才看你来了，你刚才是不是一直把我放后台听我的讲话喽？下班，现在就看现在几点。现在是8:20了，谢谢我的小狗给我送的月碟，谢谢你 ，love kiss kiss。可是你这次想听什么乐舞？你这次不会想听大左版的那个告白吧？你的，大大的漂亮，你是否愿意做我的女朋友？你不愿意做女朋友的话，你就做我的小狗，可以吗？是不是有点奇怪啊，家人们？你的 ，I love the。My heart， 扑通扑通。不对啊，怎么用英语的语气讲了？哎，用日语的语气讲了英语，给我自己都有点搞得有点奇怪，谁懂啊？谁懂？哦，是 Doki Doki， 嗨，吉娃娃保护协会，我好像第三、四次看到你了，嗨。严重，梓潼把你屏蔽了。我没有把你屏蔽啊，啊，没有屏蔽。你能听到我讲话吗？是会不会是你网卡了 ？Doki Doki Doki， 哦，明白了。我的朋友会那个日语，他在那个日本上班来着，刚才还跟我发，他说他终于下班了，他上到了晚上7点的班，他晚上7点的话是咱们这边6点。哇塞！我感觉他也好牛啊，我是不会日语，因为他到刚到那边的话，他几点上班呀？大概是下午1点左右吧。反正他今天上了很久，因为今天好像有人请假了吧，他在替班。反正就是他很牛，他刚到日本没到一个月就开始上班了，我觉得，挺厉害的。我觉得可能有些人一个月到那边连语言都不通，但他可以去上班。没有，
好的好的，上班好累，确实呀，而且他还要同时要考大学，他那个他比我小两岁，他在日本还没考大学呢，可是我都大学都要毕业了，这个女朋友让你来做可以，但是算了，不行，这句话不能说，很奇怪。他日语肯定好厉害吧？对呀、啊，他日语好像在 A 班吧，就是最好的那个班，他们在那个语言学校里最好的那个班。会日语还行吧，要是不会日语能上班就牛。那不可能，那也不能比手语啊，就说就也不能光点头啊，也不能这样嘛。好努力，确实03年他真的好牛，我挺佩服他的。但他有很多烦恼，他经常给我哭诉一下。比如说我有时候也会给他发一些发疯文学，今天早上给他发了发疯文学，他还表示疑惑，他说你这是怎么的了，一出公司外面好热。对啊，因为你现在公司里头有空调，我们现在也是，你知道吗，我的住宿的那个公寓离赵慧他们那里也就个20米30米，反正那么一个距离吧，每次走过来的时候我也是煎熬的，就是进来就不想出来，大概是这个里这样吧。之前同学哥哥在日本留学哦，那现在还在吗？猜猜你在哪？在中心的宿舍，不需要猜的。但是我不是在我自己的房间的宿舍呀。你发翻牌说，可以，这个可以发翻牌说。那就说好了，冬瓜，到时候我发翻牌说，可以吗？你呀，动不了了，好了。酱子热爱发疯文学，确实，因为他好像昨天打游戏的时候遇到了那个铃，然后反正他就给我分享了一下这个有意思的瞬间，然后我就给他发疯文学了一下。你们宿舍空调换2个星期？哦，看我大学也是，我大学根本宿舍没有空调，我们连风扇也没有，我半夜我都是把风扇怼到脸上睡觉的，就买那个很小的风扇，20块钱20-30的那个小风扇怼到脸上，又不真的是我当时都中暑了，不开空调晚上已经睡不着了，我也是。还有一点，我在直播，在直播。我又过敏了，是不是？又过敏了。因为猫猫吗？对啊，但是它真的很。我有眼药水。算了，没事，问题不大。好。真的好可爱。怎么都发问号？过敏活该。要不你买个洗眼液。怎么都发问号？嗯、好，我会记得的。就是在陶慧咱们宿舍了，不是啊，我本来我跟陶慧就是一个宿舍的。你还围着霓虹的铃哦，风扇也没有。对啊，我们连风扇也没有。你帮我投诉沈岩，我们哎别投诉了，我们沈岩80年老校区，这个条件已经不错了，辛苦了，辛苦我们学校的学生了。嗯，哦，好，拜拜。哎，不是拜拜，我以为这就要去排练。想起好久没给我发翻牌，好，那就明天给我发。I will waiting for you。你要不给我发怎么办？只有一天会发疯，同一段话给各种想回复都太好笑了。啊，那你给我发一段，你到时候发那个房间或者是什么那个，我看看。对，是叶云宇前 boy。当时你知道吗？当时某一天还叫我过来吃蛋挞来着。然后后来晚上那个小桃我俩又饿了，我你知道吗，我和小桃我俩那段时间饿了，来这边觅食一下。有时候会这样。谁过敏了？英语前辈他那个好像猫毛弄到眼睛有点红，我也不知道是怎么情况。沈阳最热都热，沈阳肯定照这边那个好多了。沈阳那边我当时最热那一天是34度，但是很热了，已经很热了。突然想起来好像也没那么热。对，沈阳的话，哇，我突然想到沈阳温差真的好大。沈阳最冷的时候冬天零下24度，我冷的都要嘎了，然后它热的话34度。放心，你哪次不算数。好的朴子哥， I will waiting for you。 嗨，累累的，想他们，终于遇到你了。你什么时候来的？是刚来吗？吃了一盆饭，有点撑，一盆饭，但是感觉会好爽的样子。我喜欢看剧下饭。34确实也热，热的，而且当时我们总买冰块，就是比如说门口它有蜜雪冰城嘛，然后它那个饮料，然后呢有时候会赠送冰块，有时候我们就不想喝那个饮料，就想单纯要冰块就单独买。单独发微博吧。
他们回复好的好的 ，OK OK， 到时候去看。一年50度温差，对，就是夸张。地上，他最近洋洋玩的太多了，洋洋掉毛，是洋洋吗？什么洋洋？就是那个猫猫的名字，是叫洋洋吗？我不知道他叫什么，不知道叫什么名字，好像可能是因为掉毛，但是我听说就是原先也不过敏，但是这个不知道为什么。现在就是34度，我们那边最热的34度是夏天下午1点，咱们现在已经这么晚了，34度真的很热了。谢谢阿九送的恩赐荧光棒，谢谢你，你快走吧，要不崩溃了，快去快搞，明天就去买冰块，可以啊。我觉得吃冰的话真的会降温，就每次我睡前我都会去买一根雪糕，原先在大学的时候啊，吃完雪糕之后睡觉都能好很多。突然想起来可以放一个。支持吗？可以呀，支持啊！家人们，只要不奇怪的话，我都是，给你保准让你满意。只说一句，你在长沙，小手臂晒了一天脱皮了。你要不要穿个冰袖出来？破防了，英语居然不知道它叫什么。但主要是你知道吗？真的很喜欢，感觉这两天我每次来的时候，就是这个房间，虽然是英语和赵德辉和梁晶晶他们三个人的房间，但是呢。英语前辈和我都是流浪者，就是我每天流浪在赵辉他们这里，然后就是每个人都在流浪。胃受不了，那就别吃冰啊！胃受不了还吃冰，那是不可能的。嗨，四 C 晚上好。语音是成员最多发1分钟，对 ，yes， 我撑死就是60秒，但是有时候我录完了明明是60秒，他就是一转变又变成了50多秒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就是我明明录了60秒啊。他就是会这个样子，嗯，不，都后面穿了，第一天没在意，一周了还在脱皮，那你那没办法了，脱皮这种东西你也不能去特地去给他拔拿下来，就是扒下来也不太好。曾经收到过4秒的语音，我是英国人吗？是，怎么回事？是因为前面没录上吗？还是怎么？还是会说那个谢谢你，我爱你，这样一 rose 又 jump come on。这个4秒，对啊，4秒。今天在班里吃了个辣的零食，胃疼了一天。你胃不舒服的话，辣的就是真的是医生说的，什么辛辣的呀，特别热的或者特别冷的都不要吃。特别热的其实也不好，你们知道吗？60度以上的好像是那个致癌物，60度以上的水是致癌物。语速应该1分钟能嘎嘎讲老多，我也觉得，我感觉我现在语速可快了，差一点就是那个代表那个 rap 担当了。口袋 bug 0秒都有，好，我挡住了，我的脸整个都在镜头上面。OK， 为什么口袋会有这种 bug？ 那可不可以问一下哥哥们？那是不是好亏呀？我没营销号啊，是营销号的意思吗？这么夸张？4秒？怎么4秒？这样。好，挡住了。哎，小心。好，拜拜。就有衣架掉了。拜拜。你不是 bug 就会演啊？为什么？我有点无法理解。不懂。我不知道。今天填了志愿，翻牌后自己说。哦，对哦。可以，但是你这个年龄填的志愿，你是在考试前填的志愿吧？不懂哎，赵佳蕊有那种自动小剧情，你收的2个，自动小剧情是什么？自动小剧情就是在那块演一段戏呗，然后给你看。不知道，元芳的0秒，当时他都气数了，元芳的0秒，那后来怎么办了？那后来的话，有跟就是。那个前辈们说嘛，有文字打过去吗？有问过吗？好奇怪啊，这肯定是 bug 呀，不可能发0秒的。一个上海的新人因为这个事被挂了之后说，那以后15秒啊，就是加了之后也才15秒，好吧，没事。那他爱怎么样，咱们就不要讨论别人。发现要
99999鸡腿，什么99999鸡腿，就是那个语音翻牌吗？有人设这个，这是最高的吗？这直播标题有什么特别意思吗？对，因为我不在自己的宿舍，猜猜我在哪个前辈的宿舍呢？情景场景剧，哦哦，这种，但是我觉得这种的话，录起来也蛮麻烦的，还得剪辑。后来他去问了，更生气了，为啥生气就不好说了。哦，好的好的，那咱们就别说，我明白了，那大概就明白了，这个就咱们不能说出来。另想想你说时间蛮长的，讲十几个字，咱们不要说其他人了吧，就是你们相信我的语速吧，我的语速咱们说，一分钟之内我自己没算过，但是几百个字应该是能有了吧。调这么高就是不想回视频的意思。哦，明白了，那有没有可能真的会有那种人，就是你不那什么，我偏要给你发，有没有这种人？你要是遇到几次会破防，在我这儿不会破防，家人们，不利在梁京赵慧和肉桶这块 no 破防。哇哇哇哇，文字版的要你选一个结果。哦，就是我知道了，家人们，那我也会搞这种事情，就比如说那个选项呗，今天你就是那种综艺你们看过吗？今天微风习习，你和荣梓潼约好了去外面逛街，但是突然车没有约上，这个时候你该怎么办呢？一，迅速接荣梓潼去那个目的地；二，放弃和荣梓潼约会；三，那个的打一个电话找荣梓潼的朋友，给他一个秘密惊喜。然后是这样嘛，然后最后一个选择一个结局嘛。哦，我太聪明了，家人们，我学会了，下回我也这么搞。对呀、啊，有确实有幸听过哭哭翻牌，真的被退回是最终的命运。那哦，对，也确实啊，设那么高，本来他就不想接这种东西，他也不差那个了。聊这些无疑是让他，对呀、啊，不能让我往坑里走，家人们，我要开始出拳了。这是什么 game？ 对呀、啊，我感觉这个也好好玩。但是这个东西的话，我感觉60秒的话太少了，就是玩不起来。这个的话，哎，这个的话，要是以后有 B 站就好了。B 站是不是有这种选项啊 ？B 站就是那个选项 A、B、C 选项，然后点什么就走下一个剧情的那种。哦。反正确实是，你以前做这种视频啊，我知道晨光游戏你们玩过吗？所以这个可能是女生玩的比较多，那个游戏好像就是类似于这样的。原先小时候我玩过，家人们，我玩过重生的那种，家人们，互动视频。哦，明白明白，就是当时写的是你已重生到那个一个古代，你选择出生在哪个家庭，第一个家庭富贵，第二个家庭小家碧玉，第三个家庭那个什么乞丐什么的，然后反正三个我都玩过。你反正他能重复的往回走嘛？你剪过其他成员的类似互动视频，这么牛，你还会剪视频？可以帮我剪视频吗？因为我实在是，算了，我还是自己来吧，家人们，自己动手。封印组时，异次元的也是这样游戏哦，没玩过。那段时间他我都处于一个要避愧的状态是吗？没，摸摸头吧，家人们别难过。这样摸摸头，能感受到吗 ？No， 家人们，咱们要不要确定一个时间什么时候下播呢？到时候我就会召回他们，我要看电影什么的。干嘛？要不要看电影一会儿？你看这个好看吗？要换一个吗？我现在在看《末日之战》。这个好看吗？可以，那就看《末日之战》。那就现在，整点下。咱们别凑整点了，咱们凑个45可不可以？45行吗？因为没有化妆啊，家人们。45 ，OK， 行，那就说好了，行。咱们这现在如果现在的话是有点突然，还是不要搞这种突击战了。小白，你又回来啦！可是我刚才说，我说我45要下播了，你什么时候从教室那个出去呢？也行，那你再看看再去洗澡，可以可以，谢谢吉娃娃
送的秋天奶茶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谢谢你，因为有你温暖了四季，谢谢你，感谢有你，世界更美丽。没化妆也这么好看，真假的？你他很是不是没有发现我原先也好？我你这么看吧，只要不是我们公演或者店员，我全是素颜，就这么说。啊，除了第一次直播还是什么的，我忘了，反正就是后面都是这样了。你要你们以后会习惯的吧？正好赶上下播前来看一眼。好的好的，小白，差点忘词。对啊，因为有时候记不住嘛。真假，我确实啊，确实，我除了店员和那个都是素颜直播，因为我平时不化妆。对呀，我是素颜，我只涂了个口红，你看眉毛一点也没画，眼睛也没画，什么都没画，好看对吧？我也觉得好看，真没感觉。对呀，所以说姐姐他们说我不会化妆，但是我个人觉得化妆还可以吧。就是姐姐当时面试的时候还跟我说你是不是那个传说中的无效妆容，然后我说可能是吧，因为我也不敢反驳姐姐呀，因为当时咱们是面试啊，咱们也不知道能不能来。你确定不会用？哎，没错，大家都有眼光。天生丽质难自弃，那个怎么唱来着？忘了。这大双眼皮子好看，单眼皮羡慕了。我也有羡慕单眼皮的时候，你知道吗？我的大学有个比我小一届的师妹，然后呢，她就是单眼皮，但是她特别有那种古风的味道，就是她画那个眼线可能稍微有一点夸张，但是就是那种像画里走出来的古风女人。嗨，33名进入房间，年度33名，你是户，你告诉我，你是大声喊出她的名字，看到眼角那颗痣就知道没化妆，这么明显。哦，确实，家们可以通过这考，我这有颗痣 ，yes。真有双眼皮线的单眼皮？有啊，有啊，真的有。但是我这张脸肯定不适合单眼皮，因为我有时候哭肿了的话，我眼睛就变成单眼皮。我单眼皮我感觉不是那么好看。再是牛油果，哦，我原先用牛油果，然后那个大列巴，你知道吗？俄罗斯大列巴，然后抹上牛油果，很好吃。我原先那么吃。才发现有痣，对，我有颗像泪痣什么的，然后呢这边也有颗痣，这颗痣是我军训小时候一直没有，就是上初中我军训之后，然后呢被太阳晒出来的一颗痣。你是什么鼻也没看，我开了，咱们说这个，咱们实话实说，咱们开了，咱们还是有一些痘的。单眼皮看起来高冷一点，对对对，很清冷。差不多，大列巴很硬，然后呢你要想吃软的话你就上锅蒸一下嘛，还是你们眼尖，妈加油，没错。对，我化妆的话，因为那颗痣它不是很大，然后也不是很深，然后化妆一盖的话就能盖住。太阳穴附近，哦，你记得好聪明，没错，我的左边左眼睛太阳穴附近有一个，我给你们看看，在这里，这里有一颗痣。我也挺喜欢那个的，我觉得什么眉尾啊或者太阳穴的痣都挺好的，咱也不知道，咱就是喜欢。以前吃法棍没想过蒸，那是因为可能就是吃那种硬硬的感觉嘛。大列巴的话其实我也不蒸，我就喜欢吃它硬的感觉，而且列巴的话我不买那种就是他们减肥吃的，因为好不容易吃一个东西，你可以控制量，但是不要吃太多就好了，什么都可以吃，然后里头有什么葡萄干、核桃，还有什么我记不住了，反正那个很好吃。都不敢看脸的，你都不知道，某四，下次就是这样，你把眼睛撑起来然后看我。谢谢不巧送的恩岁荧光棒，谢谢你。哎，我怎么比个自己对，恩岁荧光棒，谢谢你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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切糕，哦，有点想吃那种年糕切糕之类的东西了，糯叽叽的，就是有时候会特别想吃糯叽叽的，有时候喜欢吃硬的东西。有关你们记了，所以的，所以说你现在记了有一页吗？有一页多了吧？你看有好多东西，怎么这么多？想去记，嗯，这个咱们这个的会被冲吧，家人们。嘘，主要是那个好像听说不能说。哦，好像30的青春时刻当时还有说现在最想去哪个队。但是我后来没有听到，后来当时在忙后台，好像在干别的事情了，我没有听到。
想去。你们怎么回事？你们都是 Z 队的铁粉对吧？有意识，十几个还在补充。哦，还有什么补充的？有想好吗？对，小白，你刚才有听到吗？我说我喜欢这个颜色的。我出自兔。咱们说，看跟我一起清凉一下吧。冲啊！干嘛 ？QQ， 你这个你换快！大家，我现在要实名制了，就是这个 ID 叫括弧点点九仔在干嘛？问号！快，大家快，家人们，喜欢鸡队也好看。鸡队的话，它后面有个那个拿雨伞的那个，哇，那个灯光打起来，鸡皮疙瘩起来了。哇，你们哎，你们各有各的喜欢哎。后面穿退了，哦，但是这种东西很正常嘛。怎么现在就定我了呗？怎么就是你现在就是巴不得我先升格，然后让我那个拿到微博，是这个意思吗？谢谢大家，谢谢大家。我们得有微博才能，不是我们得升格才有微博，也能有，到时候升格应该是微博、抖音、小红书什么，就是那些都有。那是月亮，不是括弧，笑死了！你还自己自首是吧 ？QQ， 那大家好，就是仔细观察一下这个月亮啊，月亮，大家把前面修改一下。只看喜欢的人，他去哪个队就看哪个队。嗯，这个可以，这个、可以。那你喜欢那个人去代役别的队的话，那你是不是就去看那个队？括弧，知道吗？我也是纳闷，我说什么时候括弧？他中间那个有点，就正常的话，他不是这样的吗？那个的话，他是这样的。哎，然后我又不确定，我就是括弧了。升格就要 KPI 了，哎呦，确实哦，但是我感觉早着呢，不着急，不着急。括弧和星星吧，只要有代役去看，嗯，可以可以。好像上次那个 Z 队的代役就有 N 岁的前辈去带了，我记得是这样啊，我不确定，应该是 N 岁吧。想想你也是人迷，不是队迷哦。但是感觉就是好像重组之前好像好多人都是队迷，我这是我原先也听说过的。咱是广八的人，怎么能说去上八就去上八呢？变线上岛不去剧场看公演啦？我不信你屏幕超威吗？小白升格又有个十级，这他哎，对，我还想问呢，什么就是哪种十级算呢？梁晶，你知道吗？升格的话说有个时机，什么时机啊？他们说有个时机。不知道，从来没有升格过。好的，明白了。这话说的怎么有点那个？确实，我感觉好像 CKG 我们那批就没有升格过。哦。那我们都是 IDFT。没事，等到时候就能。应该差不多吧。嗯。你如果没熟，那怎么办？要不你放冰箱里再放一放，让在它。反正我牛油果一般吃不了一个，我一般一天半个那么吃。上周都没看，你为什么发两条？我看见了，你是刷屏对吧？哦，就这么吸引我注意力，小白，你有点东西呀。不看很亏哟，这周才四，为什么？为什么这周才四十？中泰的公演很少看 ，S 队的公演是每一场都看。你是去现场看吗？还是哦，不对，你去不了现场。哎呀，为什么不看我们中泰？我们中泰那可是花活很多呀。水果想熟不能放冰箱的吧？但是它已经就是那个牛油果已经劈开了，你劈开了你也不能放常温吧？现在这个天气放常温会坏掉的吧？会烂掉的。而且我觉得牛油果的话它也不便宜，放到外面的话有点可惜。嗯，或者说你牛油果给它打成牛油果奶昔呢？你看 N 岁，哎呀，你们都看的不少呀，能蒸一下吗？好像也可以，好像也可以，嗯，要试一下吗？咱们说上网百度一下吧，这个就不要听我了，我没有那么厉害，我不会啊。还好，对呀，你看 QQ 这么好，就是只看我，不像你们又看 S 队呀。就看上海队呀，都不仅仅只看那个广八了，你们甚至什么 CGT 呀 CKG 呀，然后那个 BEG 呀，你们全都看，你们看的可太多了，你们甚至都不仅看这些，你们还看 Dio，
都被我说准了吧，都被我说对了吧，对吧？哎呦哎呦，都喜欢，好花心呐，怎么办？不像我这么专一，不像我。不行，家人们，不要查，不要送茶，不要送茶，不断重生。我，你知道吗？当时还听说那个，说我们这一期好，就是当时那天公演前，然后我听说的，说好看的都送去那个 CGT 了。家人们，怎么回事？就是说我们这一期好看全送 CGT， 怎么回事？是严重质疑我。安利我去看啊！你们都安利我去看，但是我听说七月，我是打算去趟漫展，再去趟帝友，都想去看一眼。单飞死路一条，弟弟拯救世界。你专一，你帝友专一，八九不爱。然后你后面，然后在我即将难过的时候，你打了个叉，哎，咱们说不难过了，心情一下子明朗起来了。哇，今天太阳好大呀！漫展东西很杂哦，因为我有喜欢的配音演员，我希望他能来。我想看了，我想看了。一会儿下播，家人们就去看。有那个电影里有尖叫的声音。啊，许佳琪 Kiki 前辈，去漫展只是为了喜欢的人。嗯，可能是因为我原先想去过漫展，我还没去过呢。然后当时疫情嘛，然后好大概有三次吧都耽误了。有道理，再也不能别换号，家人，我已经记住你了。让我来看看你的头像，你不可能那什么。哇，你的头像，你干嘛给他喂这个东西吃啊？44了哦，家人们，我45了，我要再见了。再见了，妈妈，今晚我就要远航。再见，家人们，再见，家人们，拜拜六。哎，小浩，你来看了？你怎么在拜拜的时候你才出现？好，拜拜，家人们，拜拜六。你哪刚来？你都来好久了，苏洛，你来了至少都有40分钟。拜拜。哎，我还没充上电。